你是岁月长河星火燃起的天空，我是仰望着就把你唱成歌，你是我之所来，也是我心之所归，世间所有路都将与你相逢，而我将爱你所爱的人间，愿你所愿的笑颜，你的手我蹒跚再见，请带我去明天。山河无恙，烟火寻常，可是你如愿的眺望，孩子们啊，安睡梦想，像你深爱的那样，而我将梦你所梦的团圆，愿你所愿的永远，走你所走的长路，这样的爱你啊，我也将借你未见的世界，借你未写的诗篇，天边的雨，心中的念，你永在我身边，与你相约一生清澈，如你年轻好嘞，谢谢，好听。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直播间，这里是猫耳第一百零秒古风唱天花板，我是你们的歌手李星豪。时间过得好快呀，我怎么感觉早晨开直播就觉得时间过得特别快，哭嚓的一下子一个小时没了。Should we talk? Should I fall? How skip a lot? Keeping straight on my way, I should break up the wall. Maybe you can open the door, like I will get a high score. Falling in love, this is real. 我在想，我要不要现在关播，然后去做保养去呢？还是我一会儿下班了再去呢？我忘了我约的是不是今天了，无所谓，没事十点再去呢。我现在就是出门逛街呀，出门办事儿啥的，就完全穿出了那种就是出了名的富二代，就是广东收租的那种小小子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该换机油了，一年了。我今年还行，对，就因为口罩的事儿，一年都没跑上一万公里。一整车就在家停半个月一个月，给那电瓶停的溜空溜空的，那家伙早上着车还得搁人推，一个搁后头推，一个搁车里憋啊。你们推过车吗？哎呀，马上这一年又过完了。我今年冬天不是打算回东北过年嘛，然后现在这会儿又有点纠结，有点不太想回去了。主要是吧，想坐飞机人又太多了，我就看着那么多人我就闹心，又想自己开车又嫌累挺。哎呀，以后大家就管我叫纠结吧，太纠结了，一天天日子过呀。事儿成多了，来，我给大家表演一个一口炫二十五十一百零比。
嗯，也好。这爆米花这玩意儿他妈搁一宿也不就不脆了呀，完了太难吃了。我决定了，我不给你们做米花糖了，我就给你们崩点爆米花，再给配袋炼乳，你们就吃一口爆米花，吃一口炼乳就得了，就当吃的是米花糖了。好，欢迎三三，欢迎幽海，嗯，欢迎匿名大佬，欢迎酱酱。我昨天晚上研究了一下，米花糖太难做了，对，我那还得给挂糖色啥乱七糟的，炒糖浆，我怕我整不好回头就整成一块儿了，浪费材料了吗？不是，糖也怪贵的。再说你们也少吃点糖，吃糖吃多了不好，对，容易变老。吃糖吃多老得快，你看我现在20多岁，长得跟60多岁似的，就吃糖吃多了，年轻时候。哇，欢迎木姨也要咕咕咕啊！就是吃糖就会加速你的这个氧化嘛，对不对？老的就快，皱纹长得快，少吃糖，嗯，是吧？你就为了一直保持长得好看，嘎嘎漂亮，60多岁，皮肤会变黄是吗？我就找点借口，大家给点面子，别吃米花糖了，就吃点爆米花得了。对，要觉得不够甜，我在一袋爆米花里给你们邮一袋，邮一包那个炼乳啥的，就蘸点炼乳就吃呗，反正都一样，到嘴里都霍吧，反正都是甜的。你就想，就为了你们能吃到一口，就是一口下去是吧？又酥又脆的米花糖，我得多费多少道工序。啊，我刚才没说完呢，我说我现在出门越来越像那个，就是广东那面柴二代啥的。这冬天啊，上身穿个羽绒服，下身穿个大毛毛裤子，然后底下趟了个大拖鞋，夸夸就满世界哪儿都敢走。欢迎难过时再笑啊，别难过，难过啥呀，天天是不是有啥不开心的事儿，来直播间跟主播说说，对，然后那个跟大家说说。把你的不开心都说出来，让大家开心开心，对，就不难受了。嗯，其实我跟你说，说破无毒，你知道吗？你说了是吧，你的这个不开心就跟很多人帮你一起分享是吧。你虽然我们是吧，你说家里没钱，我们也不可能挣的钱给你，对不对？但你说说我们能够是吧，发表一下意见呢，发表一下同情，哎呀太可怜了，太闹心了是吧，怎么这么倒霉啊，对吧？在无形中你可能你的压力就能缓解一点，是不是？毕竟我们也不是那种坏人，一听你说你没钱了，哎呀我操，这边没钱了太好了，大家都不是那样的人，对不对？其实真的把难过的事儿说出来是吧，大家一起分享，你就难过就只剩一半了，对不对？你要把开心的事儿说出来是吧，那就是很多很多个开心，大家都开心，哈哈一笑就完事儿了，多好。来，我给你们唱一个开心的歌啊，这歌太开心了。小小的人儿啊，家不正经啊，天天就爱穷开心呐、啊。好，长虫啊。
起我原谅。纵容我投射，别弃我沦亡。一千岁太长，我半途离场。先将这人间唱一个欢唱，起起落落，人海无风，重重浪，颠倒红尘，迷了迷离，夜色香。我悠悠荡荡，问谁风流长，恨情自鲁莽，往昔皮卡丘啊，不是，对不起，谢史努比，谢史努比的小小星球，我的妈，这可、个、咋整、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所以我没说，从始至终。我跟你说，我老喜欢史努比那小狗子了。对，我就是从前我就是养狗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就养李诺诺的时候，我就寻思整一个史努比。史努比的原型不就是贝灵顿梗吗？多可爱呀！他小俩小耳朵一修，俩揪，哎，贼漂亮。但我妈说那玩意儿不像狗，我妈说你整牵出去整的跟人家他妈都得问你，你这养个绵羊还能溜啊？对，然后后来我就一直没有成型。到后来就是李诺诺走了之后，我这养狗养伤着了，我也再也不想养狗了。
也狗这个东西吧，它就太粘人，你知道吗？一旦走了吧，你就太难受了。哎呀，真是，我就受不了这种生离死别。好，欢迎猫耳新用户啊，早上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直播间。你看家里送走这么多猫啊啥的，我都没觉着没啥感觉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就是从来就是没有说就是李诺诺走那么伤心，反正也是没在身边。当时诺诺走的时候，我那个时候回大庆办点事儿，然后人没在重庆，然后就是寄存在宠物医院嘛，然后忽然就说不行了，我的妈，当时都给我哭完了。这家买第二天第一班最早那班飞机回来没赶上，回来的时候都没了。哎呀，太难受了，我以后就再也不养狗了。就他平时哈跟你的关系有多亲密，他走了之后你就多难受。真的，我现在就是啊，我们家狗没了，我就再也没养过狗。我就看别人家狗我都不愿玩，我看着我都难受。对，然后欢迎英文名字的小耳朵，欢迎悠海啊，就一下就整伤着了，太难受了。回狗星球了。哎，当时给我难受，你说你也不等等我，真是一眼没看着，最后一眼没看着，回来就拿回来，然后就给那个埋在我们山上的老房子的那个后面那树底下，然后那树长得老好老好了。哎，你看之前的视频狗狗直播的，是吗？我都忘了，我不知道，我以前带李花卷一起直播过吗？养是真不养了，太难受了，就已经受不了那种就是生离死别。你知道我平时我也不咋出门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跟活着的生物交流，除了跟你们，就基本上就猫狗啥的，对不对？下了直播，我跟我妈说话都很少。啊，在 B 站那时候啊，那可能是那时候。哎，难受坏了。那李诺都刚走那段时间，有时候回家不适应，呱呱就叫，你知道吗？好大姑娘，爸爸回来了。然后他妈的叫完了之后，反应过味儿来，然后哇哇哭。这几年好了，这几年现在就是已经适应过来。主要是现在可能因为家里还有个小猫啥的，有李花卷的那好点。啊，刚没的时候那老不适应了。其实我又拼命呼叫。所以说我感觉哈，就是大家就养宠物啥的，对，一定要想清楚，想养是不是就一定要从一而终吧。咱也不说啥，是不是也不是说吃多好喝多好，是吧，能拿比别人家吃的好啥的，那都大大可不必，是不是啊？你醒了，职业女性去自己玩去去。你是不是你这反正给吃健康的猫粮狗粮，是不是让它能够健康的生长，能够是吧健康的生存就挺好的，能够一直照顾着它，是不是能是不是陪着它一起走去也挺好，是吧？别今天养两天，哎呀我看着这个猫真好看的，我高低得整一个玩两天不想养了，爱给谁给谁吧，我也不管那事了，还挺难受的，是不是？那个是吧，你小动物对于你来说可能是你漫长人生的是吧一小部分，但你基本上就是它的全部了。你现在我都不能想象李花卷要离我走离我而去我得啥样，你这不能想象。好，欢迎未知，欢迎匿名大佬啊，来吧我们接着唱歌吧，这话题太沉重了，强行换个话题。谁会在意他不好，今天早上还行，没啥人点歌，我就准备唱完这个就摆烂了。我前脚才说没啥人点歌，来吧。你嘴角呼吸一口空气，轻轻随着血液充满我的身体，开始不由自己有你的生命操控着我们的关系，
和你的眼睛没有距离，我继续靠近，想揭开秘密，你却把目光闪避，暧昧的让人窒息。这就是我们的默契。你看着房间的角落，不为任何理由困惑，让近距离的对峙更加沉默。我看到面前的漩涡，难道它没有好的结果？除了你，我能编织什么？我只好，我只好完全去相信你的触摸。你肯定爱我，我快乐，我快乐，这一阵你直到你发现我有多重要。醉生梦死一般闪烁，早已在这一刻塞满了耳朵。这一道墙目睹一切蠢蠢欲动，想一语道破，请别把话说得太赤裸。我只好，我只好完全去相信你的触摸。你肯定爱我，我快乐，我想摆个烂，这么难吗？好，欢迎兰兰回家。欢迎微之，欢迎小可爱们来到我们的直播间，这里是百灵鸟，也是天花板，我是李星航。真的，我觉得早上可能是因为直播就是对总的直播时长比较短吧，一共就是能播两个小时，就感觉时间过得贼快，就唠唠嗑俩小时就过去了，主要是可能早上精力比较充沛。摆烂鸟吧，啥摆烂鸟，我啥时候直播摆过烂你就说吧，是吧？那前段时间赖赖唧唧的，那说话都费劲呢，那还能那还开播呢。我天呀，想摆烂和已经摆烂它不是一个回事儿，你知道吗？是不是？你就说吧，谁不想摆烂呢？我也想天天摆烂，是不是？但是经济实力不允许啊，那还得开播呀。在陌上的星辰，茫茫被夜路溅满身，又被风自鬓边凛凛长奔，愿胜过孤独的温存，
越放越潦倒，越深重情感，我情愿当个浪子王孙。如世间离人对坐烛影黄昏，何须身已来自平生。不拜天地浩荡，河山有为，不拜高堂几情回，白纸白破千秋，荒唐这一回，今宵我非便是那个谁。好，欢迎春春，欢迎歪歪。我见寻不到的折痕，花盖在暮色中浸吞，当狼烟去云端，一骑绝尘，菩提下再为我独尊。越招摇作阵，越戏弄乾坤，我偏要来个妙算如神。妙风火烛后，直到俯首称臣，去向谁跪谢楼。荒唐这一回，今宵我非天是那个谁。一拜天地浩荡，河山有为，二拜高堂几情回，待我仙花着锦，山呼万万岁，不觉我悲醉无有的谁。明天早晨听叫起来关注一波啊，那你得早点起呀、啊、不然的话十点咱就下班了。点点关注啊，卡卡牌子，那个要未成年人就算了。对，成年人了，上班了，不挣钱了，或者家里零花钱给的还挺多的，可以卡卡牌子啊。我现在不行，我现在我还得自己扒了，直播间的扒了人生态还没有养成。对，等啥时候直播间都不用我张嘴说话了，大家哗哗一进小姑娘是吗，就摁地上就扒了，扒了不开超粉都不好意思听。那这直播间就掏上了啊。好嘞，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，这里是百灵鸟天花板，我是你们的歌手李星哈，喜欢听歌记得点点关注。咱们直播时间是周一到周六的早上八点下午两点，一天两场。嗯，真的一天唱挺多的，下午的直播我基本上就不去 YY 那边了。对，因为就是是不是啊，我这天天来，其他歌手看顶上有人也不好意思上来。然后呢，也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这个超粉啊，成为主播的超粉，就可以在公屏上随便点歌了。然后呢，一个月三首特效随便点啊，对，四舍五入超粉都是送的。欢迎宁宁。哎，这是什么歌呀？听着好像《告白》。我真的觉得就是好像每天这耳朵不太好使似的，你知道吗？才睡醒的时候都就觉得直播间的声音小，然后一到晚上又觉得直播间的声音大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那种感觉，就感觉对这耳朵一天全天候它这个状态都是不一样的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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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吧。哎，来吧，我们接着唱歌吧。这会儿咋了？扒拉我干啥呀？开机失败，继续睡吧。来抱抱，抱抱。
哎呀，哎，来爸爸的好大儿。哎呀呀呀。这爪子咋这么凉呢？你看又跑哪玩去了？你把那个客厅那个门一脚踹开，你就不能回头再给它关上吗？开这个门，爸爸这屋不白开暖气了吗？一个月好几百块钱电费不白花了吗？给你爸冻的妈大鼻涕拉瞎，走，关门。对，出去了啊！对，出去，对，出去。哎呀，真好看！我刚踢到电脑线了。我倒是从来不踢电脑线，我这个电脑开关不是桌面上吗？我一整一不小心就给它摁上了，然后它就关机了。真好看呢，梨花卷儿的。这躺着吧，躺着吧，跟猫讲道理呢，上课呢，在这儿。梨花卷最近是没少胖啊，梨花卷啊，自打给他换了这个猫粮之后，那家伙天天肉眼可见的速度跟吹气似的往上长肉。讲明白了，讲明白了。我跟你说，现在我们家这职业女性天天上班必须带着，就我不上班她都得上来。就礼拜天的时候，我不是不开直播吗？早晨八点就准时到小箱里去了。对，早晨7:40、7:50就到小箱里等你去了。你要再不动弹，那就喵喵叫了。开始，告诉我都礼拜天了，对，都八点了，你还不上班呢？就现在到点就去自己去他那个就是小猫包里头去，他等我去。就现在上班一天不能差，楼上好玩的多。楼上我前两天不给咱们家妹子装电脑吗？装的一地都纸壳箱子，那家伙一上楼就跟到了儿童乐园一样。我的妈！你们知道，对小猫来说，纸壳箱自由那是多快乐的事儿啊！让我们唱一个啊。然后那天我妈上楼，我妈那天上楼溜达一圈，一看我这满地纸壳箱子，直挠头，坐地就走了，回头把门一拽就走了，告诉你这屋。我再也不来了。哎呀，咋了？啥动静啊？哎，我跟你说，就小母猫能发出这种嘤嘤嘤的声，你知道吗？小公猫一般它很少这么哽唧，是不是？你哽唧啥呀？让爸爸干会活呗，你下去呗，我身上热乎啊，下去。哎呀呀呀，行行，抱着。重要的是我会爱你的，因为我害怕寂寞，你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我变得恍惚了，感觉这就哎呀跑了，该是我让我给晃跑了。最终的幸福生活，其实你真的是挺闹的，在我耳边大呼小叫，可你又是我掌中的宝，我欣赏的骄傲，是我灰心的时候带给我希望的药。你有那么长的睫毛，
眨一眨眼泪就往下掉，我的心开始如刀绞。你不吃爆米花，每一次我都醉作难逃。我的乖乖的坏坏的丫头，是我心上甜蜜的伤口。你是对的，你是错的，反正规矩都是你定的。我大不胖也不瘦的丫头，你总拼命找减肥的理由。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会享受。长的睫毛，眨一眨眼泪就往下掉，我的心开始如刀绞。每一次我都醉作难逃，我这乖乖的坏坏的丫头，是我心上甜蜜的伤口。你是对的，你是错的，反正规矩是你定的。我那不胖也不瘦的丫头，你总拼命找减肥的理由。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会享受。我这乖乖的坏坏的丫头，是我心上甜蜜的伤口。你是对的，你是错的，反正规矩都是你定的。我大不胖也不瘦的丫头，你总拼命找减肥的理由。这种日子很有奔头，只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我们都会享受。重要的是我会爱你的，因为我害怕寂寞。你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我变得恍惚了。难道这就该是我最终的幸福生活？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老师，你是那个在我们系统上面预约了一个雨夜的车子的保养啊？哎，我等一会儿去嘛，我这会儿有点忙，我10点过去嘛。不是，我这边跟你预约不了哟，我这个系统里面。那就在另外一个系统约嘛。我之前好像是那个没有我那个车的信息，然后你们说在另外一个系统预约的。另外一个系统我也约不，现在你就是在那个。就是在我们车商通预约的，现在我系统里面调不出任何信息来。那这个怎么弄呢？我这里跟你预约不了。那我一会儿直接过去吧。对，你直接过来，我看你又是预约的是十六，十那个，十
六号的，你只有自然今天，因为雨燕这个系统，因为我们是长安轿车，你是雨燕，你这个系统的话我进去不了，我们也调不出你的任何信息。行，那我就那我一会儿直接过去吧，我直接过去做了就得了。好的，嗯，好的，嗯，那行了，嗯。哎呦我的妈，你这直接把我身份证号都念出来得了呗，开雨燕咋的呀，开雨燕磕碜呢，不如你长安好呗，气死我了。我只剩谎言泡沫里飘零，姐唱歌省气。嗯，好像莫岭啊，还行。我真的等一会儿唠一会儿再跟你们说。不是我不生气，就是我的没唱，快端水，你的歌我也不会呀，你要不要换一个呀？赶趟我一会儿再走，不着急。那个我跟你们说，开完小车你就再也不愿开大车了，真的。我之前那个老大老大了，后来我就停车也费劲，走哪儿都费劲啊。对呀，然后后来我小的，哎呦，换了小的真得劲呢，有个小空就能钻进去，那家真的给别的长的车真是逼的无路可走都。我听听这个《海市蜃楼》，我好像听过这个歌，你看还在我的待学歌单里呢，那这歌应该不难听。崩塌，就不要再去贪恋悬崖，再见不过是一种表达，别怕。灿烂星河如果能落下，就不必等待满天烟花，我们的爱散落满地，与时间同化。喜欢若近若离煽情者的戏码，躲在面具后装聋作哑，我尽量让表现自然，假装得很优雅，带不走的就留下。 So calm down， 梦里还是银沙，梦幻羽化成塔，爱上楼也镜中花，到底谁也喜欢谁怕，结局冻裂他，何必抱下再融化，我梦境里的盛世与浮华，海市蜃楼多像个童话，刻画成我眼里的年华。就不必等待满天烟花，我们的爱散落满地，与时间同化。你总喜欢若近若离煽情者的戏码，躲在面具后装聋作哑，我尽量让表现自然，假装得很优雅，带不走的就留下。So calm down， 梦里还是银沙，梦幻羽化成塔，爱上楼也镜中花，到底谁也喜欢谁怕，结局冻裂崩塌，何必抱下再融化，无人的壁垒试图吞下，我梦境里的盛世与浮华，海市蜃楼多像个童话，刻画成我眼
这里这一小 A 品，满分的脑子不会有这歌，是因为歌单里真是太好多地方都小车能过去，大车过不去，太窄了。小车机，大车，我南岸区车神是吧？那开大车都刮蹭了不少次，这个点的人会很多。这歌都多长时间以前的歌了？这歌是吧？我当时听的时候估计也往前了。那他他他我还没学呢。他他他前段时间说好听，然后对也没学，听听吧，摆烂了不唱了，累了。梦上演假装天没黑，不看你的美，闭上嘴，你身旁插对玫瑰，我像是另类。我抱着应有的戒备，爱无声无味，白墙泪得不到你的安慰，终究染上了灰。我比不上他他他他，可是比他们都听话，对你的爱深沉的无比复杂，也单纯的可怕。我比不上他他他他，想放下心却不听话，我的爱在你面前一丝不挂，又陷又带着害怕。只是碰巧想你沉默一整天，只是偶尔幻想你在我身边，在我的对面，你温柔的眼还是说着道歉，只是经常夜里会无故失眠，好像只能对身边的人抱歉，我不太可怜，只是习惯永远都是为了别人成全。我比不上他他他他，可是比他们都听话，对你的爱深沉的无比复杂，也单纯的可怕。我比不上他他他他，想放下心却不听话，我的爱在你面前一丝不挂，又陷又带着害怕。我比不上他他他他，想放下心却不听话，对你的爱深深的，这首歌叫《甜果日记》，可爱心也单纯的可怕。我那个刚才 BGM 大，可能是因为没有开那个啥。我觉得慢冷我都会了，我也差不多会了。我昨天下午，我下午上播的时候不是学了吗？下午上播的时候哼了两句。你这磕碜谁呢？你们都会了，就我不会呢。没开那个闪避，开了闪避，听着声音就不大了，是不是？我慢冷，我记着我学了呀，昨天下午不是学了吗？卑微的舔狗。哎呀，我跟你们说，就不要舔狗，不要做舔狗，舔狗舔到最后一无所有。谢我桃物的抽奖礼物。李信航，你咋那么黑呢？李信航，我昨天下午不是给你们唱了一遍吗？对呀、啊，昨天下午慢冷我唱了。嗯，你这，等一会儿找一下歌词。
慢冷歌词是啥？我没哄他睡，没哄他睡，他非要在身上溅。哄他睡啥呀？呆放屁工夫就跑了。你说就好好说，不是我咋不好好说了呢？啦哒哒啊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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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慢冷的歌词咋没了呢？啊，听一下原唱吧，找不着歌词了。没有，我说我打印出来的那个歌词。说完了，好像话都说完了，总是这么对啊，这儿呢。眼泪湿漉漉，我当然是学的那个简单的版本了。来，我给你们唱一下，多大点事儿？来，我真是有小歌谱，有了小歌谱，你知道吗？我就特别有自信。重来。我又从来不惹人生气，为啥要跟我生气呢？说完了，好像话都说完了，总是沉默对着，眼里是浓浓夜色，感情是偏执的，越爱越是偏执的，只相信我看到的，英雄里风风不过是皱褶，怎么先炙热的却先变冷了，慢热的却停不了还在沸腾着，当转身很轻快跑就转着，慢冷的人啊，为自我折磨，重重的人上来听不见挽留，这世界大得让你很难不理由，浪漫让你温柔，也让你最惹人泪流，怎么先炙热的却先变冷了，慢热的却停不了还在沸腾着，赶时光任性快跑随意就转折，慢冷的人啊为自我折磨，冲动的人向来听不见挽留，这世界大得让你很难不理由，浪漫让你温柔，也让你最惹人泪流，多好！你看这首歌，一共2分44秒，把好听的地方都唱了，是不是？不会的地方一句都没有。谢谢桃物，谢谢桃物的车上礼物，我没有。李星航，你可真黑呀！啊，这。没了，就这些。这李荣浩的版本就这些。我发现李荣浩有的时候那歌特别就是那个什么深入人心。对，就是把你不会唱的不好学的全删了。是吧？你包括是不是那个李荣浩有一首歌就特别贴心，就是啥会不会唱歌都能唱。就一共仨字，哦 baby, 啊没了。几句话概括一下，结合一下上下文。处处最残忍。
好了，最后一首歌咱就下播了，下午见了就啊。我得去给那个我那小汽车做一个保养去，去把机油换了去。不是，这不是偷懒，主要是别地方我也没学会啊。梁静茹那没有好伴奏，我找了。今天真黑呀，啥也不白呀。好好爱自己，就有人会爱你，这乐观的说辞，幸福的样子，我感觉好真实，找不到形容词。沉默在掩饰，快泛滥的剧情，只剩下雨珠子。有一种踏实，当你口中喊我名字，落叶的位置，谱出一首诗。时间在消失，我们的故事开始。这是第一次，让我见识爱情可以慷慨又自私。你是我的关键词。我不太确定爱最好的方式是动词或名词，很想告诉你最赤裸的感情，却又忘词。聚散总有时，而苦笑也有时，我不怕见白词。有一种踏实，是你心中有我名字，落叶的位置，谱出一首诗。时间在消失，我们的故事开始。这是第一次，让我见识爱情可以慷慨又自私。你是我的关键词，你藏在歌词、哦、代表的意思、哦、是专有名词、哦哦哦哦、落叶的位置，谱出一首诗。我们的故事才正要开始。这是第一次，爱一个人爱得如此慷慨又自私。你是我的关键词。要拿我的号出去抽奖，白了给我截图，我掀桌子啊！我跟你说，我跟啥人呢、啊？这都是啊。好，最后一首歌，端杯水，然后下班了。谢宝贝们一上午的陪伴。你要拿大号去抽啊，还拿礼花卷出去啊？我把号给你回头。下谁的脚印，不只是贪恋的勇气。命中注定不能靠如今，爱你的事当作秘密，怕惊扰你，从此远离无穷尽。多想能够潜入海底，温柔的
会厮守，别忘了他们的爱人不得。早上这个抽奖是抽了个寂寞呀，我的妈呀，所有的抽奖都是半价啊。李信豪你怎么这么黑呢？李信豪好了不是，我也不想这么黑呀，我就希望我是全世界第一白的。哎呀，真黑呀，含恨下班那可不咋的，含泪离场走了，下班了，我去给车做保养去了，咱下午见吧。嗯，我赶紧整完赶紧回来。嗯呢，体温点了，好嘞，那多挣六块是六块呀，这挣钱太不容易了。走了啊，咱下午见，然后那个啥，中午好好吃饭。嗯，拜拜。